五湖四海皆是友，今天给大家来介绍这台160吨的痱子打包机。这台设备坐落于江西，客户是专门用来打包痱子的。机器采用45千瓦电机，控制精度高，启动转距大，抗过载能力强，快速的来回在28秒。包块尺寸1850×1100×1250毫米。包块重量在1.2到1.4吨，专车不亏车不亏吨。大家在采购打包机的时候，一定要根据自己的自身情况，选择一款最适合自己的打包机。永祥为你提供最专业的解决方案。